山东神力索具有限公司是我国生产制造八零级高档索具产品的大型民营高新技术企业。公司始建于1965年2月，其前身济宁市第二工具厂，为市属二轻集体企业。2005年企业改制，注册成立山东神力索具有限公司。八零一索具就是索具的前面面积，每平方毫米抗拉强度80公斤，所以叫八零一索具。那么抗拉强度达到100公斤，就叫一百级索具。我们现在八零一索具、一百级索具都投放市场，市场占有率非常好。公司现主导产品有八零级链接双环扣、安全吊钩、链条调节器、万向栓结环、绝缘子锻造钢帽、电气化铁路接触网联部件、八零级锁具配件、强力环、强力子母环、各种卸扣等上千余品种规格。它主要是用于航空、航天、码头、矿山、油田、冶金、瓦工、石油、牵引吊装的结构件。公司现有员工近1000人，中高级职称以上人员近100人，拥有多个研发机构，建立健全了各类锻造所需的研发设计、模具制作、生产加工、检测检验、销售及售后服务体系。公司现拥有各类锻造设备设施数百套，其中大型锻造生产线数十余条，拥有国内外先进水平的大型锻模锤、摩擦压力机等。检测中心拥有拉伸试验机、微控电液疲劳试验机等关键检验检测设备。主要是把我们需要研发的和客户提供的标准的原始样件把它存放好，用的使用的材料进行化验好、存放好，原则上要存放5年。5年之后，产品销到国外和国内市场没出任何问题，可以把它销毁了。产品特点主要是高温350度不软，低-70度不脆，耐温耐寒，1.5倍下做2万次疲劳试验不折不回。我们自主的专利现在发明专利4项，实用新型专利是40多项。我们国家号召创新这一块我非常赞成，神力这些年就让中国人，我们在每年的研发投入舍得投入进好多的研究生、大专本科，对他们的待遇也非常好，他们也乐意在这儿创业，乐意在这儿创新。以高品高端的品牌战略，最大限度地满足国内外客户需求。我们奉行的是一握神力手永远是朋友，只要我们服务的客户永远是朋友。交给客户怎么使用、怎么装配、怎么使用才是安全的，这一块我们有专门的服务团队。在社会责任，我认为企业家也好，企业老板也好，有三条。我的第一条要养活好我们的员工，第二项就是节能减排、绿色发展，第三呢，关爱弱势群体，扶贫济困，捐资助学，向他们伸出援助之手。这个目前是我们是亚洲第一，世界第三。这个将来呢，想办成这个世界80级、100级索具生产研发基地最大的，我们想这样去努力。神力索具有限公司将始终以高效、廉洁、务实、创新、永不满足的企业精神，融入国际国内大市场，实现在索具行业建立起规模的、种类全、质量优等索具科研生产基地的宏伟目标，打造神力索具知名品牌。